我就问你，刚才这样，我现在问他啊，刚才这样，你感受这个力量好像站不稳，你的里面怎感受什么？我是就感觉身体就是很轻飘飘的那种，很轻飘飘，哈哈。你啊，你就笑出来，这个是喜乐，还是你就觉得很特别，所以笑，还是你就喜乐？我是觉得我要摔倒的那种。摔倒，这个就是神的能力，越投入。好了，谢谢你啊！我希望你们都用时间多祷告。现在在做啊。哦，你看一看我啊，我投入，哎，也是这个力量就来到了，神的灵的力量就来到了身上，你看看能不能够留意到，耶稣，哈利路亚，有没有感受力量临到你身上？好的，我就希望你们都常常这样做，越投入你就发觉力量越大，越大你就越平安越喜乐，是不是啊？越喜乐越有能力，你为人祷告有什么后果了？他们就会被医治，他们可以被释放安慰。刚才有些人都有感动有哭啊，就是神将他们的重担除掉，这个是神的同在、啊、带来的，感谢主啊。